这期视频给大家分享一下新手学 Web Coding 如何选择适合自己的工具。目前市面上的 Web Coding 工具很多，如果每个都学成本也非常大。所以这里给大家列了4个方向，大家可以从这几个维度去思考如何选择。首先，第一个是使用场景，做 demo 和做产品，这两者对于工具的要求是不一样的。第二点是交互方式，有的人呢他用不习惯命令行，那他可能就需要去考虑编辑器。第三点是网络，这点主要是考虑需要访问国外大模型，那需要保证网络的稳定性。第4点是预算，大家有的时候会忽略这一个点，但很多使用国外大模型的人都知道，一个月下来其实月费也不少，所以对于小预算的朋友也需要根据自己的经济情况去衡量。下面呢是我自己个人体感上觉得比较不错的一些工具选择，给大家分享一下。我的第一选是 Cloudcode， 目前它应该是大部分人的主力工具。相对于其他工具来说呢，它具有很多的优势。一个是项目级的代码理解能力，它能做到项目级的上下文理解，以及强大的自主规划和执行能力。它可以将复杂的开发任务呢去分解成可执行的子任务，还有工具调用和记忆系统，这些呢都可以让它能够处理更多复杂任务，包括完整功能的开发、生词架构设计等等。另外呢，它也不仅仅适用于写代码，它其实做的事情还是很多了，比如说做数据分析啊、写文案、处理 Excel 等等。它最近也推出了一个 Skill 技能特性，这个在小红书上也非常火啊。那有了这个特性之后呢，它其实能做的事情也就更多了，所以我非常推荐大家去学习用这个 Cloudcode， 不过也需要注意这个预算的问题。第二个呢是谷歌最近推出的 AI 编辑器 Anti-Gravity 冷重力，我推荐它理由呢其实也比较简单啊。第一个呢是它能免费使用 Gemini 3 Pro 和 Cloud 的很多模型啊，而且呢如果你有一个谷歌 AI Pro 的账户呢，它给的额度也非常可观，这个用量呢足够去完成很多项目了。像我最近写 demo 写工具呢都是用它来做的。第二个呢，它功能也比较全面，比如说呢它支持浏览器的代理，那这个功能有什么用呢？假设你写好一个前端之后，它可以自动的打开浏览器去验证这个改动有没有生效，那这一点其实对于新手呢其实非常友好了。你只需要发送你的需求给它，它可以自动开始给你做计划写代码，最后直接给你测试来告诉你结果。不过用这个编辑器呢，一定要有一个稳定的网络，不然会经常出错。第三个我推荐的是 Cloudcode 加国产大模型，那这里一般就是 Kimi 或者质朴。虽然写代码能力可能相对于 Cloud 会差一点，但是不管是价格啊、速度啊，国内是非常不错的。一个月用下来呢，可能也就20-30块钱，性价比是非常够了。优秀的工具呢还有很多，我这只是列了这么几个，大家可以多去尝试。那总之呢，大家可以先找一个简单的工具用起来，在这个过程中呢遇到问题了，再去考虑寻找一个能解决这个问题的工具。Web Coding 中呢，工具是一方面，那更重要的呢，其实自己对工具的认知，需要自己去了解这个工具的边界，它到底能帮我解决哪些问题，它不能帮我解决哪些问题。大家一定要对这个工具有这个清晰的概念，这样才能更好的去利用好这个工具。好了，那今天我的分享就先到这里了，大家还有什么感兴趣的话题呢？可以在评论区留言，我们下期见。